各位同心，我们现在开始上课哈。这节课由蔡才元讲师演讲哈，请掌声欢迎，谢谢。各位同心，大家好，掌。好掌。迄个坐伫后边吼，还是头前的拢小声吼。我们把手机看袂关起来是静音。哦，如果大事业的吼，加联络电话吼，啊，就管静音呐、啊。啊，如果没有啊，我想可以把它关机哈、哦，有包括我休想哈、哦。为什么要这样子？因为讲课中哈、哦，怕那个手机一来哈、哦，影响到听课，影响到其他的人。还有各位来上高级班，非常不简单呢、啊。来自不同款的行业，为请假，啊，为想尽办法来，啊，为淡薄来，还要搬山过岭，哦，来是非常不简单呐、啊，啊，所以希望讲，你咧上课中的时哦，每一个人都要是非常，大家较注心的啊，所以不能够低头玩手机了哈。我要讲课的话，把最好是把手机收起来，不要放在桌上。哦，收起来，因为你会受这个手机的影响，会变成低头族啊，低头族这样哈。看起来是埋头苦干呐、啊，但事实上是咧玩手机哈、哦。啊，所以希望各位把手机收起来，然后注意我们在讲什么。也是很重要，各位来上这个法理课，会感觉到什么法理啊？长时间咱拢伫外口接受迄个中华民国迄个国民党的教育啊，包括我小祥啊，对不？一直到出社会，整个迄个氛围拢无什么改变。中华民国教育安底得来，我拢误以为啊，台湾。甲朋友是中华民国的，我恁讲教育拢是安尼啦，从那里开始，有人甲伊讲啊，什么开罗宣言啦、啊，什么波茨坦宣言啦、啊，拢甲你讲些啦。啊，咱无迄个资料，也无其他人甲咱驳斥，讲迄毋是哦，迄是个宣言了，也无签名。那时候伫开罗是有三个，咱读册讲叫三巨头啦。哇、哦！他们的三巨头什么的，本来就四位啦，但其中就是不爱去，那个斯大林。所以变安那呢，有蒋介石，有丘吉尔，有罗斯福。啊，那么那个斯大林呢，一看到那老蒋的，一起哦，爱的起膜拜就对了，一对老蒋的吼、哦，做不好干的，所以两个不爱去，所以变成三个。上海新底下公共的呀、啊，是什么时候呢？1943年的时候，1943等的战争啊，所以大家为着讲哦啊，战争来结束了的时阵吼、哦，要安怎要安怎，等于个一个新的重新分配了。所以当时阵啊讲，哎、欸、啊，台湾片哦，迄阵啊美国对台湾片哦，那是非常的重视啊，对不对？无好啦，较早有清朝来哦，归去啦，那这年的时阵哦，无个等等的。中国也好啦，伊在大家宣言是安尼讲迄落，但是呢，伫个战争法内底，战争了真正靠可以作为以后的遐个迄落正规的对啦，所以正规的资料啊可以作为判定的，就是战争了大概啥呢？签合约嘛，如果中共诶，拢无遵守啊！要讲安那，拢无遵守。签合约时，你也知影呢？1945，对不对？一年别搞不下去，就签下来，就旧金山合约嘛。所以就那黑点啦，1952，迄阵啊有48国家来签。那时候组合起来，联合国大51个，但其中三个呢？他们还没有经过国会同意，所以迄阵啊，有的官兵签了先哦，有48个国家，因的代表都是怎么样代表那个国家？因为的国家来的，因有48个国家来的国会，因拢
通过，所以通过的时候呢，他就代表那个国家来签了。所以那时候是1952年4月28日，四二八的电话，迄、那个旧山合约正式成效。所以你刚刚奇怪，去年奥巴马也是啊，得四月几倍啊？这个时吼，安倍去美国时啊，拢达了200几到啊，拢伫这个卡刀吼，迄、那个旧山合约正式成效。所以你看，这是国际条约来的的。位阶上盖管的法律位阶最高的就对了，就是由48个国家来的代表，因的国家国会通过的，因签的这个合约，才是真正代表二次大战结束了的。啊，所以来个人告别，像个人迄阵啊，咱读册也无可能读册呢，包括咱家己的朋友啊，读下迄个法律研究所的啊。因要考到书出来时吼，我问问啊，讲哎，阿弟好好时阵吼，捌读迄个旧山合约没有？伊讲没有啊，讲无啊，所以呢，旧山合约这是足重大的一个合约，拢无难读。卖讲其他咱读大学读什么的，拢无难读啦。包括读法律的人都无读啦。为啥呢？这读起来是呢，逼伊啊，你们针对不利啊。所以，拢用开罗宣言。各位领导底下读者，听过是毋？拢用开罗宣言，好是毋是呢？啊，佮加只波茨坦宣言，拢用这个糊弄，拢个迷惑，啊，互咱毋知影是真相，你知无？所以呢，旧山合约来的23条非常清楚，美国是这个所在主要占领国嘛？伊无安尼讲啊？啊，你中华民国佮毋是呢？中华民国的时候，你中国大陆用挂出来，各位来知吼，用挂出来，挂出来无当依无当照啊！依咱台湾来，为什么？就是当初大战结束之后的1945年结束了的时阵呢，美国迄阵啊，因为九军，蒋介石是远东军呐、啊，远东军的统帅，远东军包括英国，啊派军来了中南半岛，你记无？有一片电影《桂河大桥》啊，哦，迄个做迄、迄个做精彩，《桂河大桥》对不对？对，英国当初有派军来关东之类遮，所以关东的九军就是蒋介石是远东军的司令，但整个盟军呢，亚洲来的时呢，最高统帅是麦克塞，所以从这时候是麦克塞用也一号令，然后蒋介石你九军来台湾。来迄个接收啊，迄、那个接收的仪式哦、啊，所以迄阵啊，伫迄个中山堂迄搭遐哦，有英国的，有美国的，有苏联的，有中国的，迄几样，吼、哦，恁以前初级班啊，功课时有人可能会有恁看到，迄、那个是代表远东军啊，唔是献乎你中华民国，唔是啊，顺过来时喏，怎个人改呢？改讲我台湾功课，你会记无？所以在讲国际，啊，现在读这些喏，那个提灯笼啊，吼、哦，啊，就唱歌的什么功夫啦，啊，像那种讲讲啊，一直讲我阿的台湾功夫，你的大汉的心声，开什么台湾功夫嘞？迄是你安那呢？来讲的，唔是你为了救台湾、救平和，恁发动战争的嘛？你若今日讲我阿的台湾甲平和清朝的时阵喏，挂大日本帝国。哦、我不落发动战争吼、哦，我要收回倒转来。那安尼你去讲吼，你今仔光复台湾，唔是啊？伊是中国本身的烂尾尾，烂尾你知吼、哦？好有够烂就对啦。所以日本趁这个时阵吼、哦，要改成立一个大东亚共荣圈。我伫亚洲五种人的时候，就咧欺骗个日本啦、啊。吼、哦，要甲迄个别种人的欧洲人呢？刮出去了澳洲了，这个亚洲啊，被这个大东亚共荣圈呢、啊。但不管你出了点对唔对，但是呢，中国迄阵那是烂尾尾，所以呢，因就进入来中国内底。所以用历史来看解，因讲侵略也好，什么也好，咱不管伊啊。就是迄阵那中国真乱，啊真乱，拍个强要无也好啊，再是因为美国，吼、哦，因无代志去弄迄、那个。珍珠港，所以美国的时候，你压着我，
哦，所以用两档的时间的准备哦。国家若强哦，伊安那呢，要来反攻有机会啊。哦，国家若弱，你就无多呀。所以美国是真强的国家的时候，迄阵还袂定时的武力出来，但突然间和伊了，日本的是炸个迷麻麻心咯。吼、哦，美国全国的时阵哦，拢安那呢，拢大要起反起来呢，就是啊，对日本宣战。然后呢，大概有厝里内底有顶社会人关关出来，要借着武器啊，迄个是呢，全国大概集中迄个烂啊。所以两党是反攻的时，日本的导航是导航，因为迄个原子炸弹点灭了的时阵，他讲我靠，遐那强武器啊，一粒就死遐济人，佮点几十粒咱害啊，万一当家迄个点几粒百姓哦，连天龙也规拢跳伊啊，就马上。8月15号就宣布迄、那、落、個，伊是8月7日、7号，个无？只要伫南加萨基只希罗西嘛，点能量呢？日本就管导航啊！啊，其实哦，因咧烦恼讲美国那个给点咧，当家点咧海啊！啊，各位，经过迄阵来情报先咯，美国迄个载扩变多迄能量呢？很晒哦！啊，中啊，强啊，迄能量呢？啊，定了就无啊了咩？啊，但是定了了时吼，真正产生个作用出来，所以日本天皇啊，赶紧爱宣布投降。你若无时呢，定当家你就死啊呢，安尼啊。所以有当这种以后，大家知影讲吼，当初经营是安怎样？所以日本投降了时呢，老实讲，战败逃离的，吼，就是悠哉人追啦。咱的时呢，怕输悠哉人。有些人看咩，要鉴别住犹太人啊！所以日本迄阵啊经营是安那啊，所以把台湾片哦，原来为大清帝国过来接了，我放去，一放去无必要些人，个另外放去是安那，因为当初是交予迄个日本政府来处理啊，所以放去是放去迄个啥呢？迄个管辖权，当初因的首相因的管理的，啊，你看那战败了时喏，你要把这个管理管。放弃出来，啊！要放弃有什么人？以前拢无讲，所以今仔台湾这个地位哦，非常奇特。全世界找无一个台湾这种地位哦，有你咱需要研究的啦。所以各位大家有机会来台湾民主府研究这個法律的时吼，有初级班、N 级个人，慢慢各位讲书讲无讲，但是你融合一下台湾的地位的时阵，大清帝国挂大日本。天皇啊，你也看，不是我挂你日本政府的，不是呢，我是按那皇帝对皇帝，我的建书啊，伊是当时呢，1894年的甲午战争啊，古年多780年啊，古年啊，但伊是挂号出来是1895啊，就等于2015啊，就今年啊，古年建书今年挂号人伊，多780年呢。当在迄个甲午的时阵吼，60几加60几呢，大五年呢，古年的是甲午年啦，所以甲午年的时候，你要看，迄、那个国民党的，你选举的时阵，伫十月二九，河南遐台湾人的时阵吼，对不对？都是中华民国来的台湾人啦吼，那个选举啊，很奇怪呢，120当前的时阵吼，日本。他们的大清帝国是用那用迄个军舰用炮咧拍哦。120当后的时阵哦，今仔咱对付中国人的时阵哦，就是本来那是日本的当人去来讲，用选票呢，用选举呢，又时代无同，会个拍赢呢。但拍赢还是旧年啊，因为今年就是120当前的时候，一届当总挂号大日本帝国。那么看看，今年120当后，今天会变成什么情况？我让台民众我三清出来了，以后会怎么变动？大家归国的料可以看得出来。所以台湾这个地，这个地理也是非常复杂。难怪在中华民国教育里底呢，60-70年啦，国民党也好，民进党也好，台联也好。管理三千出来，这教授、博士、学者、律师一大堆，但是呢，并不把台湾哦到底
伊个正港的迄个真相在哪里，拢无人讲，真正无人讲。所以伫等哦，我很奇怪哦。早期台湾那哈马的用处别伊呢，因为这个邓杰筹码休闲嘛，吼、哦，邓迄阵那时吼，迄、那个法国甲德国的时吼，因那有一个迄、那个罗令甲阿萨令吼。啊，三十两个所在，即省那建也阿落花，爱建树就阁挂花，都等于塔塔台湾的小将。都台湾较偏外省咯，伫咧，伫中国来讲是海外边疆之地了。大清帝国建树日本的时阵，伊要挂荷兰，无征求咱以前的先民的同意哦，没有征求。然后呢，一个对外公布，台湾这个所在是鸟不语，花不香。啊，南无伊，路无前的化外之地，把咱台湾讲到连一点价值都无啊！啊，而且来挂荷兰啊，几百当然，咱从迄个那嘞，从竹竿啊，咱从罗嘞，你也想讲，结果是咱台拍拼轻强，并且有台湾给他相救。哎、欸，伊即卖讲咱是爷啦，所以各位你想看卖？咱边边的隔壁楼啦，隔壁你看见吼，迄、那个不挨眼呢？嗯，有几例的先哦，总发大概哦，你搞不兄弟阿讲，哎、欸，迄、欸、我挨呢，拢讲做山来呢，迄我挨呢，未通嘛。所以台湾今仔日，那从非洲遐有一个所在无，迄囡仔人咧食奶的先哦，迄呼吸沾未沾未，啊，个个大头壳，好不？啊个叔叔无呢？如果咱也成立个国家吼，中国别讲，哎、欸，台湾是伊个啦，因为迄边负责嘛，所以今仔日有台湾国际地理，啊，佮啥呢？佮台湾的铿锵，造成今仔日的全世界，咱是赢百外国家呢。咱人口是少，土地少，但咱的经济咧，咱的各方面，哎、欸，是赢百几个国家的呢。但今仔呢，咱国无成国。你用中华民国人无承认，你用台湾人无承认，因为台湾你的主权在哪里？咱讲话讲啊，主权在民啦，话拢安尼讲啦。但歹势，台湾这个地理、这个作地事的就对啦，唔是你呛讲个台湾是阮台湾人个啦，唔是安尼讲啊。我讲啦，早期阮有滴入去，你入关，但是认为讲。国民党这是外来的政权，所以呢，免那个赶出去。哎、欸，我囡仔想法哦，足天真呢。嗯，啊，无咱来读军校啊。哦，我那是袂得，就是讲咱入去读军校啊。那军校看有一挂功夫啊。啊，以后的时阵哦，用武力跟对抗啊，对吧？嘿，要袂成的时候就要服役啊。啊，就服役的时候直接的就十五当。但是囡仔幼稚的想法。一直想法讲呢，咱在座的修行，我们就是感情上的想法没有错，所以感情上的想法就是讲，咱住你家，生你家，啊，又要死你家，所以这个所在是咱的。咱的感情，目前你若无这个感情就还你啊，对不对？包括咱在台湾出国去留学的呀，哦，去留的博士、硕士、遐教授、学者，因哪拢有台湾心、台湾情呢？伊虽然伫海外咧迄落时，但想着讲台湾这个所在，互外来国民党个政权者甲咱欺负、甲凌迟个时阵吼，嘿，伊若想讲要替台湾有出一点仔力无呢？即种处理啥呢？处理感情，咱台湾做的感情就这样子。但即个感情用事啊，你无来进一步讲机关呢？咱台湾个时阵吼，经过抗战三十八年个戒严了后。甲抗战了后先，开放东京，啊个慢慢以后当总统直选嘞。以前无总统直选，那国台咧选嘞啊，你记无？叫做间接选举啊，选国台选，国台选总统啊。大家抗战我拢参与到呀。伫中华民国一即个咧呐，伊个历史向前行，然后咧改变遐政体时阵，我大小战役拢安尼，拢参与到。包括诶，控制个老灿啦、啊，各位迄少年啦、啊，你都唔知道什么叫老灿哦，对不？老灿的中华民国
因撤地过来的时阵吼，把迄辈人拢搬过来了，就是立法委员、监察委员、甲国代啦，这辈人甲搬过来这台湾的时阵吼，讲他是继承中国的法统嘞，法统就对了。所以因即来讲吼，这的人几千个呢，过来四五千个，拢领部长级的薪水啦。国代立委、干委拢是安尼啦，哎，你也算了啦，迄惊死人啊！啊，迄叫迄万年国代，就是阮讲叫老七兄啦。四五千个，是等于四五千个部长级别的薪水啦。你看讲是安尼啊？但是呢，阮现在十月当出来了吼，一直讲啊，咱就好卡巴，就安尼参与了。民进党，民进党以前叫做公正会了，各位大家知道，较早叫做公正会，咪叫民进党。了后先啊改做民进党成立，伫宜山啊。那宜山成立的时候，你看蒋经国因准你成立无？当背后是甚么款原因？当然要成立，利用这个机会，就派一挂人入去你民进党内底。所以民进党内底，你也看，因有当自我家己安慰啦。因为现在是多元化的社会，所以无同款的声音没有错。李鸿基表示咱民主、咱进步，但实际上是国民党有迄个机会插入民进内底，包括你当要成立的时阵，就插入去讲冲动的党员，伫较高层的人员已经就插入来啊，无后国民党咧操纵，所以你预算三人开的，较早是宋美龄咧。因伫因的地盘内底开，你所有内底一举一言一动拢足清楚。保利无当开，你选伫遐开，我就默默绝对绝对背后人因准的当遐开啊。所以今仔冲动的时阵，讲伊个民进党，因的党旗用啥物？把台湾放伫个十字路口，讲你绿色吼，在台湾放伫十字路口。因开始冲动的时呢，台湾何去何从都唔知呀。你个回想看卖，迄、那个十字路口，咱家里是路口，就东张西望啊。你知哦，迄做危险的，我前行顶来弄掉啊。咱台湾的累积的这个情形，该坑到十字路口，没有方向感，开始冲动时就安尼啦。所以咱唔知呀。咱一直讲哦，伫咧十二哦，咱台湾伫十二哦，因为安尼国际有只红十二啊。哦，我即摆讲绿个，我绿十二哦。但错误，慢慢咱了解了时哦，原来咧冲动的人，台湾何去何从都唔知呀。所以甲坑咧十二路口，各位一片都过了十栋啊。何时呢？咱中华民国这个体制内底。共同来底咧撑咱台湾人，所以咱的法律了慢慢较了解，咱所受的教育完全拢是按咧甲咱洗脑，把咱间隔甲咱模糊掉。所以民进党是以后咧选举，阮头脑参与选举呢，一点点啦，唔知这是延长中华民国国民党伫台湾的生命啊。伊对外人讲，你来看，阮大拢做好好哦，阮当地遮大拢做咧选举哦，你也想，所以咱即摆哦对中国迄边讲，你看咱遮民主自由，各位，民主选票用买的吗？所以对外人讲，咱是民主自由国家。其实的是，各位想看卖，我想必须恁有哪能问啊？咱在座的，当初是咧选举有甲国民党摕到钱的无啊？哦，我咧在亚洲会拢规半，你知影无？迄表示老实真正。他在选举的时候为什么跳过人过？未知影，迄林里长吼拢有资料啊。林里长大部分拢是国民党的最基层的跳卡，伊内底拢有资料。你来看换绿的，你支持绿的吼，内底用名册给记录起来。这口罩吼是绿的，这口罩是半中间的，这口罩是正蓝，什么？做记号啊，所以当然要买票先吼。为啥讲奇怪，拢跳过人过？啊，没有错啊。啊，伊就资料滴啊。有因个平常时，你含社里内底的工会创啥物？
因为那个绕白啊，知影你啊。我有当你讲的时候无注意，但伊绕白啊就报起你啊。落去搞早来的，什么人拢讲啥？对政府、对这国民党不列位，那你等于做记号，做记号。啊，所以你唔知道用做记号，种奇怪遐厉害。啊，你选举的时拢会跳过，迄足奇怪，没有错。啊，像我呐，一先甲进的时哦，国民党无可能来甲伊买票会啊，连问都唔问的啊。啊，你知吼？嗯，啊，你知你这個。喂喂，因为我看有假电，你知？我看假电呐，各位台有啥物假电呐？因为即个我伫个十五档内底吼，伫个金米总部，因头咧个电的时阵吼，接电力啊，吼，用迄个单线的，单线你知吼，来透过无透过心脏啊，啊你咧电的时阵吼，我唔知讲咧电啊咧，伊即马开始电的了，后壁三个吼。底下不要起起出出啦，整个尿出来计左惊嘞吼，底下不要起起出出。我很奇怪，啊！你电脑我噶拢无注门的，啊！我唔知已经咧电啦，你知阿无？吼、哦，迄其中一个可能租定一款呐，伊讲意思叫吼去试试看呐。这个家伙为什么咧电脑开拢无注门的安尼吼？结果其中一个来吼，甲拔起来，拔起来甲你甲你捂落掉了，伊迄动作我噶只拢记掉嘞。讲嘞，哎，他妈的有电呐、啊！我讲他妈的有电呐、啊！你有电掉，你知影无？我想来个想讲啊，原来哦，上天赐福人的哦，黑底布里的知影吼，叫做 R 叫做电阻了，电阻了 ，S 叫做电流了。所以迄个电阻，你的电流呐较强，你拄着电阻较强的时喏，你电流要加强啊。哦，阿无迄个电阻吼、哦，所以我。上天赐予咱呢，这个身体都压了较悬啦，还做了唔知啊，所以说较知影讲，哦，我系食电咯，哦，好，讲到这个无电了，我想到讲，所以有当买票的时喏，迄个那呢会跳过人过，就啥呢？伊知道我这吼得倒转来，迄个问也袂问，包括我亲戚朋友也知影讲，这口罩这吼拢总深得个。不但是咧，佫会当去捏色个，不但袂用捏哦，佫人捏倒过来个呢，吼、哦，种个跳过人过。所以即个选举个时阵吼、哦，你讲有民主吗？无民主，伊是用票来买，啊买起来，摕落去监管，监管了佫来歪哥，歪哥了要选举，大哥用遮来买票。所以咱大人讲个袂白想啊，老大，唔知影讲哦，五百一千个许买个时阵哦，你适当内底歪偌济伊啊？所以咱台湾今仔做好控制的先，表面上我予你选举，哦，我民主，我自由，但是透过这个机制，我讲吼、哦，迄个迄种红华人米棒啊，迄条我卡啦，你就拿无些什么用你也对啦，啊，歹势，无影响到候选人啊，对于候选人在场啊，无的心咯，拢讲含无关系啊，所以真正因的加倍嘛。你牺牲着，死道义无死着贫道嘛？啊，所以你就干呢呀！包括立委甲迄个总统选举，因白社会啊，哪有人安尼？对不对？伊就两个铁渣。伫三四当前，迄阵也是一月十四，你记无？我咧铁渣呢，啊，把立委怎？立委在买票时呢，无代志呢，总统袂使买票啊。但伊个立委啊，白社会连总统煞买了，一票看几？是用这种的呀、啊，这恶极的文化，啊，你大家看不出来啊。所以何必靠来讲，你不靠总统做一算，总统做一算，做清楚你袂使买票，谁没有谁知呀？但你不会使呀。啊，你会买的是呢，因为政党来的夹社会嘛。我这票啦，三千的时候表示我你不佮兼总统来啊，用这奥博，啊，那当然唔知呀。个另外呢，全世界无主，咱台湾呐、啊，啊！你但等中华民国一改公安的啦，你也想候选人选到，啊，若无到的，5%以上的吼，一票阁贴去30块。你也想讲，蔡英文的是无到600几万票，阁贴去1亿8000几万，1万呐、啊，
啊，就用纳税人的钱呢？我票给你，就搁钱给你，把这个政党搁五十块，适当赚200块哦。你是安怎拢唔知呀？我应该来定安尼啦。即个民进党甲国民党咧蹭咱台湾人钱呢？国会台必须你们知道工会这个问题无？但是我敢笃信的是呢，全世界多的台湾这个选举呢，好选人有对无对？你落去贴30块，咱票号落去钱号伊，这不是共同咧蹭咱台湾人吗？这拢税金钱呢？你平时咧募款参与迄个不管呢？用正式因有法律啊，因有法源呐、啊，按着收收过落啊，所以在六月以上的选举，咱民进党无，咱民进党无选举啊，但因有选举啊。你也是为什么一点点让你选举，我热衷于选举，因为选举选不到，我就吃较大块嘞；啊，选不到，我吃较小块嘞。反正有选有价就对啦。所以过来那必然呢，用你的名义要压过台湾是民主主义的国家，树上的鬼扯淡啊！你知道这，这是对共产对中国那边讲，我没得选举，但这个选举真恶心嘛！你买票，这国民党若无钱，伊东山也归零哦，爱着消息你啊！为什么骂还准备算心哦？吼，伊哪咧讲，讲哪一条心哦？东山归零，咁要掉掉了心哦？下骹来甲讲啊，咱东山也归零哦，后家就免算啦。各位你知吼？所以必这安那呢？选前有一个考核，选了个另外一个考核啊，所以这人。到南比哀哦，阿边子第二个东山钓的时阵吼，我阵啊透过一个教授，伊三六帮学去甲讲，用这个有名利的时阵呢，第一届迄是安那呢？迄等于讲渔翁得利啊，吼吼，迄个国民党腐烂的时哦，伊捡到香的啊，伊捡到的啊。那第二届时哦，因甲做伙咧拼时哦，咱赢的。吼、哦，迄阵咱40几年，即摆是咧将过一半，接迄个兵役，甲讲，清理东山，就不公不义，国民党的东山吼、哦，关清理了，第一清理的时候，老百姓拍破啊，好对不对？第二呢，国民党东山人清起吼，后界都免算啦，国民党是迄层个钱嘛吼，无卡吼，行无路，你知影无？你无钱行无路啊，伊就免算啦。我安尼无解好吗？结果迄个教授甲回消息讲啦呢，阿边也讲啥呢？啊，咱就动算掉啊吼，咱爱有北等啦。哦，我即句吼永远来记掉诶。所以伫迄个要讲转型正义的时阵吼，你讲即句今仔日有迄个北等，就是入去内底，关个比我较惨啊！啊，一个人哦，讲迄个无甲迄个榻榻米啊宽，开得娘娘。当然，阮有一个期间啦吼，阮是迄落困山嘞，30公分呐、啊。我即即嘛，阮下啊迄落，我的拳头要安尼个，头甲尾安尼10公分呐、啊。下阮拢会当做球，你知影无？包括阮的脚吼，拢会当做球啊。安尼行几步就知影我挂。啊，即阮拢牛啊，30公分，多三叠房啊。阮当作以为困三叠房啊呢？你暗时啊要起来小便吼，你若翻一个身吼。起来吼，我系啊，人就搁是倒落啊。你知影无？拢不得侧身啊，因为你30公分尔，你无当安尼倒安尼遐呐遐呐停滴的啊。所以呐，爬起来放尿落哦，拢找不来场啊。因为呐，伊就真自然啊，唔是要个占位，伊自然话就有空位压着倒落啊。所以你呐想讲，嘿，特别天光啊，卖一个差，你落去边啊吼，去壁角啊。啊！伊铁人干那磨嘞吼，啊！点啊？度孤，等老天光啊！啊！你也是讲哇，我多做爱滚，你落安那，你要个桥啊，桥之类啊吼，你拢出入去啊！我是讲时间在沙丁语言呢，安那困啊！我当然看阿边，我心里觉得总统好像无讲啊，心里觉得总统的心哦，困迄落榻榻米啊，啊个把件呢，佮听讲后迄落。按高血压手机比，哦，
我讲迄狗也假呀，我讲迄真诶啦。为什么？因为我当初诶时阵吼，伫警备总部，家己一人困一间房间哦，佫毋是哦，对面迄间也迁走，因为阮有那对面拢会伫迄坑吼，伫囥饭菜迄个坑诶所在讲话，你知？拢拍伫讲话啊，迄人爱想办法讲话啊。啊，我阵啊单独一个时阵哦，卡靠手铐，所以拢我伫下骹讲话，诶、欸，看咧讲话拢清清楚，你知无？无爱我讲话，袂使瞎批，拢袂当接见，迄阵我严肃你啦。所以阵啊时阵吼，因为小等咧会讲到即个白色之恋的时阵吼，吼、哦，我那小个来讲起啊，即么大概来讲这段，后边啊时阵讲咱有北等，所以我想讲转型正义无做，今天落得这样子。啊，转型正义无做，今仔国民党遐东山一地吼。拢无人公布，无爱处理，因为安那呢？伊伫选举，伊就动用遐个动产，而且马建呢，伊个官商勾结的时阵，足侪拢用 BOT， 就即马台北市遐啊。覆盖是我讲哦，遐那连线稳掉了，拢无遐代志啊，啊鬼拢暗暗看看起来啊。你也是有今仔日，这是拢用纳税人的钱的钱。你那无问题啦，啊！你公开哪好见啦？要招标就公开哪好见啦？为什么无？为什么人这个议员要调了调无？唔讲这机密，那么今仔换者呢？突然间，那会带好这个柯文哲起来，啊！起来了时喏，整个这个政治的环境的变化，哎，柯文哲是伊唔是选调票来清理这弊案的呢？唔是呢？是说选调了时喏，哎、欸。嗯，啊，这块不合理，哎、啊、呀，不合理啊！慢慢一行一行地逼出来，就是安尼。所以这咱长时间的啊，因宁可花足侪钱，甲你买票，就是处理你政权。迄、那个利益伫头前的时阵吼，马紧啊，足侪法律顾问啊，你包括来预约的是冲啥的，拢叫一关呢？迄、那个法律顾问冲啥的哦，内容啊。所以柯文哲讲奇怪呢，啊，这看起来这合法。但是不合理呀、啊！哎、欸，因做个想法的就对啦，因会当利用这个机会来想法，但看起来不合理呀、啊。但是天数呢，哎，改成了合法，所以真可爱所在哈。好，咱讲国民党的时候，长时间，你看咱伫台湾这那些，当然伊袂当倒转去啊。为什么他不能回去？啊，一直。流落伫这个所在流浪啊，流浪伫咱台湾，啊，所以咱台湾啊做不停诶，和即群有钱，你知吼，佮从土匪诶人来占领诶时阵吼，台湾咧逼着安那呢？你要反抗也巴多，你反抗伊想着佮你用你来叛乱，随下佮掠掠起来，尤其是二八事件迄个代志诶时阵，和咱诶，咱诶。东心内底，你若亲戚朋友有二八的心吼，那个阴影还在啊。刷了个就是白色恐怖，所以这段时间呢是把咱台湾的精英啊断了层啊。你知吼？我的政敌唔敢插，个就三十八党内底，甲你用恐怖的，甲你用上盖洋，迄、那个叫做白色恐怖。我今天用第一部的心哦，白色之恋啊。这链不是链爱链哈，大家看清楚吼、哦。这链吼、哦，迄链，迄都搞咧炼丹呐。你知影炼丹两个就是炼呐，用物件来炼呢。咱早期的时细汉的时喏，有咧炼乳啊，烟啊飘炼乳无？炼乳吼，我用这个炼呐，牛奶咧炼炼乳。即马改成还阁有啊，迄个啊拍两空啊，拍两空啊倒出来吼、哦，吼、哦、啊啊迄个。水泡泡的让你吗？哎，炼乳哈。然后这个炼呢，台湾今仔所谓讲的半套的民主自由，是阮阿甲阮真的前辈，用身体、用生命、用青春，安尼的来炼起来了。到今天所讲的迄半套的民主自由，所以这边呢，白色是看无啊。乌色的就看有啊，啊乌色的心吼，
黑社会上说黑道有无？啊，黑心三扁都乌的啊，吼、哦，迄良心要用乌的啊。啊，这个黑道的时阵吼，拢是打打杀杀，个人行为尔，这无啥。但白色这不是打打杀杀哦，白色你看无的叫政策杀人，迄是真恐怖的呀、啊。我都是我看你袂好，我咧怕你小怕尔，这个人之伤害而已啊。但是呢，白色的就非常恐怖啊，叫你看无。但是安那呢，这里是咧政策杀人。我咧做那些人，伊咧攻击了啥？攻击这个外来监管呐、啊，对不对？招罗监管呐、啊，安尼袂得人呢。迄、那个雷震有无？伊伫中国半夜看人咧写者反共无望论啊！啊就抓伊关十冬呢？那反共无望论无唔对，还袂反共虾米话啊？哦，当你写足侪讲了反共无望论啊，但是呢，这个违背他们的政策，所以各位，用这个机会甲各位讲哦，中华民国的国弄过来先，伊安那要铲除异己。整肃异己，用个的政策，所谓反攻大陆，但是呢，反共抗俄，反共抗俄，你知影吼？这两大因呢，拢无经过法律，拢无经过法律，应该你讲了算啊，说了算了。反攻大陆，结果偌济人因为反攻大陆的政策被牺牲啊，我那是其中一个啊，为什么？你违背啊呐，违背国家政策，所以奇怪呢。你当时要反攻大陆，啊，当时无要反攻大陆，啊，咱也唔知呢。即嘛无咧反攻大陆啊，啊，当初偌济人为了反攻大陆的政策去牺牲，迄种的家破人亡、妻离子散。啊，今天伊把见呢，佮派人去底啊，啉红酒啊。咱香港高友公那边是共匪啊，欸哎，共匪今天他跟那个共匪在喝红酒啊，啊，底下咧拥抱啊，啊，以前为了做反攻大陆，讲那边是共匪啊，这些人呢，牺牲一下呢，性命青春无一只啦，这呢，情何以堪啊，对着咱台南吗？所以这个奖品，全世界最大的金光党，就是国民党啊。你骗咱的钱，骗咱的感情，佮骗咱的思想，鬼拢敢骗你！啊，咱唔知啊，为了这个反攻大陆，大牺牲，马紧呢？金门妈祖这两块石头唔是咱的啊，咱的是配合佮咱台湾佮加绿岛佮加是蓝屿的红桃树啊，这是咱的。金门妈祖唔是咱啊，他为了说过要反攻大陆，把咱台湾调去这边。各位，偌济人伫遐做水鬼啊？是，互水鬼啊摸伊啊，头用摸伊啊，耳啊用挂伊啊。咱台湾到底为什么人而战啊？咱台湾莫莫妙妙去做兵啊？结果是替国民党伫遐，搁要反攻大陆去做兵啊？偌济牺牲伫遐当下，金门妈祖，咱的钢筋水泥几百万栋的去贴伫当下，过分了块石头。但今仔日的是，迄是中国的。应该用一个福建省，台湾有两个省啊，一个台湾省叫做福建省啊。福建省是把台湾冻成了是因那冻起来，但是呢，人家跟你阿那的薪水，说你对，说你新店啦，来得有委员呢，有新竹县呢，但伊同乡上金门妈祖遐死啊，各位用咱扯咱台湾的钱啊。啊！表示讲，我代表中国，我有两省呢，我台湾跟福建呢，就是这世代关系要切掉伊。当初中共想讲咩，金门妈祖刻伊的心咯，有无？八二三炮战，你也是到尾用衡量，这两地老人吼，含中国安尼，这个世代关系较无切断伊。结果搞都搞真正，这两地这两世代关系要切掉的心咯，时时拢甲你讲，对不对？就是你代表中国，一个中国，你中华民国来中国，所以各位，中华人民共和国，以简称个中国，中华民国以简称来叫做中国，
今天咱民进党的蔡英文讲，台湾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等于台湾。哇，多好，多要等，三等四等多等四，中华民国等于台湾，啊，中华民国等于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啊在等于中国，所以中华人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等于中华民国等于中国等于台湾。各位，咱不是安那呢？何要政治人物，何那三等四等等死啦？咱台湾何当时开始讲等于是中华民国？所以蔡英文的是顶改无对，对到这里以外，当然还有其他原因啦。你伫罗岗讲演讲的时候，你记无？迄个啊，伊伫美国唔是安尼讲的哦。伊伫美国伊是讲啥呢？讲中华民国是外来的政权哦。台湾不等于中华民国，而美国讲，这符合我的政策啊。这个就等哎，你有罗岗公园，你那伫高雄，你知吼？劳工公园迄个暗底下演讲的时候呢，伊就讲，中华民国不是外来政权，中华民国等于台湾，台湾等于中华民国。老实讲，美国听到了时吼，因为咱这暗时啊，遐美国是日系啊，你也想，美国的邓德尔发威哦。就决定了你蔡英文落选了，当然变啊落选哈。你港口来对我不便讲了，但输掉我能讲。美国厉害第一的，哎呀，没你落选了，你落选了，对不对？台湾那军工机关，你美国那对台湾这个那么影响力，也能操控。就是咱长时间在这个教育里底，你不会想啦，奇怪。咱来选举的时阵吼，你像这蔡英文，也是国民党，拢会派人去美国呢。各位来想看卖哦。啊，佫有哪呢？顶届是一个日本，国民党好选的，伊来派金溥聪去日本呢。啊，为甚无去中国？各位，恁来注意听这点哈。如果台湾和中国有关系，为甚物即马伫现状内底咧选举啦？那些台胞很多票，你为什么没有去台中？为什么没有中国？各位思考这个问题，为什么都要日本去美国？所以中国那些是跟我们喊，在台湾是在臭屁，跟我们讲的是台湾实验，如果我们是这里算的时候，都不会去，你过来知道有清楚吗？今仔日他们中国关的时阵哦，而且好酸人拢来啊，吼、哦，也台胞票个济啊，个冲啥物啊，对不对？为啥别去？你哋说他们无关的，靠关的是美国甲日本。固定啊，阿扁啊算掉的时阵，你也知哦。美国一个处长呢，AIT 的处长哦，伊去沙拉总统府，阿扁讲，你这个不能说，你这个不能讲，你这个不能发表。你叫。一个是 AIT 的处长而已，咱是台湾的几百万票算出来的总统，咱总统是咱自己讲的，但你中华民国总统全世界没要承认的，承认是咱自己选的人自己在承认，说你看咱就选总统所以吼，咱感觉足见晓就是安尼啊，咱的智慧无开啊，因为讲咱有总统啊，吼，咱选总统足晓摆讲。总统伫选的，即马真侪政论呢，政论家也是安尼讲啊。咱有家己选的总统啊，咱有土地，咱有人民，咱有政府啊，所以咱是一个国家。讲起来改成有符合国际法内底的咯。但你要是台湾特殊，我听讲足特殊就对啦，唔是你这人悄悄我选者，我讲哦，你要用区长的名义来使，你用局长名义来，要管理当局的局长哪把劲啦，啊，总统哪把劲啦？你用总统改作摇摆，讲你啊，咱老要选出来总统。第一，因为你唔是个国家，是咩啦？总统，中华民国它没有合法的领土。各位，咱台法律上要注意这点，因为没有合法的领土，所以你不是一个国家。个台湾咱这所有主权唔是咱大陆这人诶，那个是日本天皇啊，所以台湾也不是一个国家。中华民国也不是一个国家，所以两行里面台湾的中华民国都不是国家的时阵，咱的自我家己欢喜啦，吼，咱算出来咱就总统啦。
所以今仔日蔡英文的心，黑皮国，要讲大公去啊，要哪，这是国门的代志哦。但咱今仔日，咱台民政府占足大的优势是啥呢？咱是各美国欢喜来底薪哦，咱家己迄落，我看因拢有家己讲过吼。地方法院跟高等法院，迄五个判决啊，对不对？这里是我们法理站得住的，咱的法理胜过民意啊！台湾足特殊的这个环境，你若要用国际法来处理的时候，歹处理。在中华民国赖着不着，咱台湾根本觉醒。如果那民主爱自由，爱在选举，安尼叫做民主自由。但你个知影呢？这是延长他的生命呢。如果台湾是个正常的国家哦，伊个国号叫啥？大家产生共识。但无啊，台湾毋是这个国家啊。所以当民进党成立的时候，非常我的家己嘛，伊啊符合联合国宪章内底叫呐。台湾自民自决，我各位大家吼，恁老注意这政党，台湾自民自决。迄种阮参加讲，这个党纲符合专大人，早起的来，晚时的来的，吼、哦，也是讲夜请过来，即来遮拢带伫即来遮，第一代、第二代以后第三代拢要紧，大家三甲做伙叫做自民自决。但是呢，从1999年。民进党在什么会议里面是什么经营之下给我们改了改做什么呢改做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他的党纲给我们改了、但是呢他的国号是什么他的国号叫中华民国拜托这变把出卖我们台湾人你知道吗各位我是主持的是民进党员在东伊甲恁改建时阵哦，恁是出卖咱台湾人，是啥人出卖？讲起来是讲，你要看我争取台湾独立，我有主权。但说话你把中华民国当做伙时阵，我听讲，你等死的啦。什么时阵合理授权咱台湾授权讲台湾的中华民国？中华民国是流亡的政权的心咯，他不能就地合法嘛。偏偏你着民进党是他们做选举的时阵做迄个本业的，做本业者，你好着全台湾的未来子子孙孙呢？结果呢？你安那呢？为着恁的党的利益，好着全台湾的子子孙孙利益，你竟然啊讲的台湾等于中华民国？中华民国是外来政权走都无当走，走连台湾这大家，咱该饲六七十担啊！他想尽办法要就地合法，但拍摄国际法的对流亡政府不能就地合法，所以这点就合法条约。所以咱为什么第二次提告第228，咱家228啦，那边是美国是2月27的，咱个再次提告下来呢？咱啊各个中华民国国际无经过国际法，无经过咱印证，没有自动，不是咱主观呢，不合法。我讲，我是一九四孔啊，那个战争中哦，战争中我算是本军啦、但是他1946年的时阵，用行政命令，伫1月12日的时阵，佮全部拢公布，这人拢做啥？做中华民国国籍，所以各位恁身份证起来拢中华民国。所以今天我们台民政府，咱去告美国的时阵吼，就讲他怎么样违反国际法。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他想要就地合法，把咱所有拢改做中华民国国籍的，所以咱各位就是国籍无效嘛，国籍不好嘛，咱甚至各美国嘛，有你美国，你中华民国是你叫蒋介石来，你美国有没有授权给他？咱讲美国你有授权给伊讲要改国籍无？啊，美国当然讲无啊，啊那有的是咯，违反国际法啦，你知影无？所以咱个会赢，就美国想我，我无受关乎伊啊。安尼今仔日了，就是你中华民国，你中华民国今仔日啦，美国法院该判刑咯。你国籍无好心呢，就定一下呢，连这次选举都定不好啊。
所以咱的期待下呢，咱去加码赶紧吼，各美国的钱呢，而且那呢，中华美国一直在拖啊，你知影在拖啊，因顶管的小法知影，讲这个岛民政府可恶，你知影无吼？拢一直严格，要过到阮走路，阮现在伫中国都无当再走去台湾啊！啊，这么过我唔知要走对呢，所以那盘算呢，想尽办法歪啊！心情不开心哦，变换美金呢、啊，通好随时让走路啊，为储备一样，为东山门啊，直接脱啊，哈，光被浪荡啊，为有没有遭罪？就是因中华民国因有属地，就是金门马祖啊，这两件事要个中华民国台湾配合，你宪法内底拢唔是因的啦，抓头抓尾拢无那字啊，拢唔是因的。你包括啥呢？你1947年。1947你个可较早，1947咱228有无？伊正月因开始的时候做了宪法，伫南京，结果有咱10个台湾人去参加有无？往遐台湾人走路过啦，因为提到做位一个有宪法，这部宪法做出来时阵哦，咱只228中国一边咧乱，所以这部宪法拢无用着，总伫走路伫排到共产党拍倒，拢这部宪法起来咱台湾用。为着要他就地合法性哦，含民进党、含在地即个只来修宪，一修、二修、三修、六修，佮甲埋即个七修。啊，那修台湾朋友拢唔敢修嘞，即违反国迄、那个国际法，佮违反美国的政策嘛。你若唔敢修嘞，拢敢修啊？要那选举啦，啊，要改迄个总统主选的甚物话？台湾朋友为头到尾拢无伫因中华民国领土内底。个公职看咩？1949年的时呢，国民党咧招罗时呢，周恩来因人公告世界呢，甲全世界公告呢，因阿公告，周恩来你知影吼？看到中的迄个共产党的总理啊，吼，这两看个评价算袂歹啊，这周恩来啊，叫个伊讲吼，国民党就是因为。积极分子1949已经离开我们的国界，离开了国界。伊讲那呢，逃亡到哪里？伊讲啊，逃亡到他国的领土。迄阵走的对，你知影无？走的平湖，你后盖了高雄，高雄他走的台北。啊，伊就宣布讲，逃亡到他国的领土。哎，表示平湖跟台湾不是中国领土啊。嘿，你叫你供出来啊！嘿，定是啥？那是日本的啊！所以你大公逃亡到他国的领土。所以你看像早期有啥物台湾的时阵吼，老实讲啦，美国来看西太平洋伫边陲地带一个小岛尔。伫中国来讲的时阵，你看哎这样尔，我现在一个福建省，我都出来加几十倍啊！不碍眼，你知影无？共产党建国的时候，希望讲赶紧让国际社会行出去啊，所以对台湾迄阵啊，佮无重视啊，你走就走啦，反正你都离开中国大陆啊，管选好啊，好对不对？那也知讲，今仔台湾的国际地位变哪来？包括美国的时候，搞不来，迄阵啊叫老蒋来只管的时候，当然啦、啊，有因也心理因素啦，就是大战的时候，因为马尼拉呀，遐机场、遐港口。拢三人去炸的啦，日本去炸，啊！日本对炸呢，是咱台湾人的特工队啊。所以咱今仔日全国新生要39,100个啊，咱的英灵的啊。日本甲你宣布，迄是日本人啊，啊，无必要甲学西啥。所以咱只要是特工队去炸也行咯。何必国讲咁奇怪？到尾美国是研究我才讲，好。炸菲律宾这只，唔是为日本本土飞来，是咱台湾啊！哎，佮慢慢研究台湾，奇怪，为台湾飞的是，啊个一只飞机来弄军舰，用奇怪，这台湾唔是人的款哦，伊就对台湾无了解，迄阵开始叫了美国智库来研究咱台湾的啦，慢慢台湾地卡受美国重视啊，是因为咱的特工队只飞机来弄军舰，飞机来弄炮弹安尼。我感觉讲，迄台湾当然不是人啊，所以马加塞离开迄个菲律宾，伊拢走欧洲无？啊，又讲一个
迄落即卖一首歌即落名 ，We Shall Overcome 嘛，就是即条。就是讲，你想要去倒转来，但是咧，美国咧知影讲奇怪，在当日的所在研究是，咱台湾较受了重视啊，无以前边陲地带呢，但是呢，由大战结束，又无时间通管理即来只，所以上来，那叫就近啦，叫蒋介石以远东军的统帅来即来接收。啊，个咱台湾人，迄边我国民也是作证，迄什么人你知无？叫黄条琴啊，吼、哦，年纪较济，看知影，少年了唔知影。这个国民党的迄个省议会议长啊，哈，伊讲我是台湾人，啊是中国人，因为安尼时阵，美国想着安尼好啊，你老蒋，你中国人，台湾人，你来管，安尼来，你来管到啊。所以造成咱台湾人的是了。总打入地狱，过着凄惨的生活了嘛。当个时阵，人越南啦，出一个高人，对不对？叫做什么人？你知无？胡志明，是不是呢？老志明迄阵啊，伫阮总共二十万大军咯，伫越南哦，二十万大军咯。但是胡志明讲系啊，何止被中国兵啊占领者吼？因就袂操心啊！你啊，伊知啊，总是安尼法国，要求法国的心哦，军队把这个中国人利用这个机会甲清出去啊。所以今日越南开开成立一个独立的国家。讲的时阵，咱台湾人讲啊，我也是台湾中国人，佫无人会当讲，吼、哦，把这个，迄阵美国势力也袂入来，伊在咧利用你中国兵啊，啊，所以台湾就变凄惨啊。就是安尼，伊来灌了了是，伊动作讲是伊个，用枪敢那压，但是把事件个太吓济人诶，这是违反战争法呢。但遐二八事件遐假想都袂过诶，这条路伊也当讲了吼。所以我想讲，中华民国过来了是呢，甲很熟悉，伊是这流亡的政府，他不能够就地合法，因为他。没有合法的领土，所以它不是一个国家。所以读法的时候，有人在问这个问题，你两个抢。中华民国底下较久啊，哎呀，久歹势，这不是你久的啊？啊，无咱这人拢住他们家较久，这间厝变咱的啊吗？啊，咱住久了咱的啊吗？不是啊。所以他想要就地合法，歹势。国际法来定是流亡政府不能就地合法。啊，所以呢，伊要就地合法，被打。啊，所以他没有合法的领土，所以他不是一个国家。安尼大家吼，为什么他不是合法领土？因为你本来的收是中国大陆，你用挂出来啊，等于你无收啊，你知影无？你只系照的硬背啊，你就背离开中国大陆过来，你就背来只许只，但是呢，你的收是中国，所以你背出来只，无人得等于你的收，你表示你流亡在外面了、啊。所以你没有合法的领土，各位，他法律来记了这点，因为中华民国不是一个国家的，因为他没有合法的领土。台湾朋友不是因的，二次大战的时阵呢，你会记无？二次大战的时候，希特勒伊占了法国啊，法国伊安那呢？伊流亡队，流亡去伫伦敦，流亡政府。但是二次大战结束的时阵呢，希特勒才撤退了。因把流亡政府个迁登一下，迁法国，安尼知嘛？法国以后无变动啊？为虾米？一个倒登伊的合法领土啊？南韩、韩国个是哪些？迄阵流亡队，流亡去伫迄落上海啊？啊，偏偏的中华民国别人倒登伊，也把侬倒登伊。二次大战到现在，他不能回去，所以他流亡在外，所以。各位大家，他因为没有合法的领土，倒转来时阵，他绝对不是一个国家。所以美国在1979年承认中国为一个叫中国政策的时候，老实讲，这个所在咱较虽小啊，啊，咱就把占掉了呀，各种大人给压大人，又压做假的头颅啊！你国民党的假头，你不参加国民党的时呢，你要做主管，不可能。军队内底，你要做在排定位上也无可能，只要你台湾人，
但以后呢，因为咱台湾人愈来愈侪，这边愈侪啊，所以后排长、后连长、后营长啊，就是安尼啊。你话你来对，你要做新判长，你要做院长，说你哪不是国民党的，门都没有。你得好好来做做老师，你要做教务主任，要做训导主任。你哪不是中国啊？哪不是国民党的，门都没有。这里是呢，咱咧考公务人员的是用咱的用中国三十五省含你省，你知影无？咱为什么拢该白跳？为什么外交官袂落去投人做？迄个人大部已经拟定结了，要等来压，甲你压落来。你做公务人员没有错，你要得考，你考是啦，安那呢？三十五你甲跳一个啊！我用全中国三十五省，啊用照分省较公平啊！所以你呢，拢三十五分之一，三十五分之一。咱台南是比较平呢，因作者拢是加分的啊。什么什么迄落什么侨民啦，迄落什么迄落华侨加分啦、啊，有无？你有捌听迄个毕淑敏讲无？马英九前加分是毕个，因早讲无，我唔知啦。有讲过吼，来咧加分的啊，建国中学。那必须得选课过，哎，原来那加分是毕业啊，啊，这加分是毕业考大学的时候，迄落可以淡江去啊，哎，那个加分可以台大去啊，啊，都加分的呀，啊，你有听？必须你讲无，你好好成绩了吼，八科的四十八分的呀，数学的四十八分的呀，好对不对？啊，伊啊三本四本那种加分的，改改迄落迄落台大话的，毕业的时阵吼，律师资格。所以台大那个许多钱马英九扣不掉呀，哦扣不掉呀。而且呢，因呢客人老爸伫洞内底有中山奖学金呐、啊，有无？啊，佮捐一寡钱去哈佛啊，入袂读啊。啊，读个是有无？所以伫美国内底遐遐因哈佛法律哦，考律师，主干马英九扣不掉呀，你知无？啊，结果人做当个中华民国作为总统啊，啊，这个会小编啊，迄个滴，所以讲来。这里我看这个时间哈，要过其他时间了哈。迄个我用这个白色之恋的心哈，来各位知啊，中华民国在台湾的迄个戒严的时阵哈，有足多真正迄个军事用，迄阵啊叫做哪呢？迄个做迄个武道的精神哈，甲你烧车啦，言论每一路拢甲你。甲你受处分呐！中华民国时啊，继承安尼，所以去几下地吼，恁就知影吼。较早台戏开始的时阵吼，有一个叫做啥呢？叫做比手画脚节目了。恁在少年啊，拢无看到的。比手画脚台式，是现考的吼，主持人吼。比手画脚是怎么样呢？就讲阿爸摕一个题目了，吼，就啥物人刀割拢会使，就题目。然后阿爸念啊，头前吼，就伫比啦。吼，我即个念讲，来，我即卖讲比牛，吼，啊，你着想办法吼，比两只迄个牛角啊，啥物货啊，是买吼。你啊，当初讲人比牛，你唔当比羊啊鱼啊，吼，迄比手画脚。啊，即阿爸吼，都有一个题目啦。比，哎，比的时阵哦，迄个底下比哦，讲哎，有一只牛，哎，奇怪呀，我只牛，哎，着比了只牛的形，你知影无？即嘛，即个古的时喏，要收过一个海峡，就收过海就对了。吼、哦，伊就讲只古哦，要收过海安尼吼。然后呢，四脚朝天呐、啊，吼、哦，伊就比咧，迄个只古哦，要收的时喏，四脚朝天啊，踢咧踢咧踢咧，你那像咱死囡仔踢咧游泳安尼对了，踢个踢个安尼啦。吼、哦，诶、欸，即个无虾米货哦，但是国民党迄特务啊吼，看开讲、嗯，啊，即个咧。你讲因老大呀、啊，你讲蒋介石啊，你想呀，阮只恶姑啊，哦，结果就掠伊，掠伊兼被中国保安处啊。以后的时阵吼，迄、那个比手画脚总无伊啊，这波拢无伊啊。你知吼？迄阵啊，我来提来对哦。搁一个啥呢？搁一个迄个波阳，你知影无？历史学家，哎。伊个字名叫做郭一栋啊，伊咧写册吼，为了左右铭啦，就像呢，老蒋个吼无被灭，兼被中部调来叫无被灭，伊即拢是掠人个，你知无？吼、
爱家己左右描写，这唔难咩？你写这这拢难咩？其他拢把紧，未理化语文啦、老七啦，啊是迄个干部啦，这拢把紧，拢免拢把紧。这伊家己左右名啦，但结果呢？迄人明明主动改成名文的款啦，因某吼，伫迄个《中华日报》诶副编的编辑啦，有迄个不派迄个叫无？国诶，诶，大力选手诶，不败啊！为了四百多吼，一辆原文写呢，已经嘛改到中文了，甲翻译了。第一百多来讲啊，啊，两个白仔吼，甲白仔了。第二百多的先吼，就白仔了，就等于来一个孤岛的所在啦。已经嘛吼，迄、那个老爸徛伫底下咧写字吼，囝吼。站在旁边就对了，站在旁边那裡問說，欸，那寫什麼呢？寫告全國同胞書面啦，欸，那個毛筆字寫喔，紅的，啊，在那個桌子，那老爸在那寫這個啦，都沒說什麼人啊，就給他寫那個字啦，現在又過那百度喔，他老師站在旁邊，他說，爸啊爸啊，啊，這個桌子我們兩個呢，靠過一個全國同胞書面哎，安尼念念叫做写呀啥嘞？讲你摄影哦，蒋介石了，吼、哦，两个别个呢，阿在蒋经国卡加迄个蒋介石，按这个图安尼出来了后是，你也想，刚才用这个图，佫袂当判伊刑啊？阿在想想办法，借着就弯角出来啊！阿就往迄种弯角底来底较知影，伊即马佮吹，郭一栋伫大迄、那个大学的时喏，伫大陆读的。伊即马找因个同学来滴，有一个阮高雄，迄、那个干部局个一个孙官，姓孙的啦，做警官来对啦。哎，杨国栋同学啊，即马甲掠伊来，甲讲吼，啊恁个台下同学有对几个？即马讲有，即马就有伫中国遐咧做会干的对啦，个遐咧做官的啦。伊即马用这些人吼，把等过来就对啦，来讲。你是含这个孙呢是同学，这孙呢含迄边是迄个什么人？即卖高干是同学，啊，所以呢，恁这同学，恁要过来台湾的时吼，就交代你，讲要当潜伏在国民党内底，迄个台湾这个政府，就国民党政府这内底呢，哎，怂恿安呢，嗯，啊个抓起来啊，个判刑啊，就故意动，啊，就违背迄个道呢。啊！你想郭一栋头时入面哦，他们乌的呢，就第一礼拜出来白色色，就拢白认真啦。啊，那老吓，老讲哦，遐厉害讲，一礼拜年贵的他们拢变白啊。咱就读过历史，迄个吴主席过关有无？就吴主席过关呐、啊，吼、哦，嘿奇怪。啊，我想着这郭一栋这真正呢，嘿人急，吼、哦、焦虑。忧虑啊！急的是急躁，都结界规哦，他可能总翻白啊。吴主席头讲，这可能是历史故事啊。我只要看了郭一栋的心哦，哎，真呀，第一礼拜呢，规拢白，就是这是玩弄啊！啊急，对不对？啊，这样某个少年的，我靠，都立起来，对不对？吼，都急啊！所以真正拢白他们。所以我讲心吼，这拢是玩弄，因为安尼下压于这做的。过一个那呢？过一个较可笑的吼，十月三日是咪蒋介石的生日？吼、哦，十月三十一号，我个人知影吼。你若伫了公家机关对待的时候，拢爱作秀啊，好不好？哎，定定啊排队啊，无代无志，一个阿伯的吼，门头前啦，伊讲喂喂喂，啊，今日拜鬼啊？我系啊，有人报起你啊？讲今天是我们伟大蒋公的祝寿，竟然有人说在拜鬼啊，拜鬼啊！我啊，还啊，玩弄弄厉害呢。厉害时阵吼，检察官的那个起诉，都没被问啊。法官遐时吼，就问伊啊，今仔是我们蒋公在祝寿，你为什么说拜鬼、拜鬼啊？啊，伊个讲讲，唔是啊，我是咧问头前。我当然讲拜鬼是星期几的意思啊？呢，
星期几啦吼，咧拜鬼安尼吼。伊讲你胡说啦，结果伊是咧，即法官有去调查呢，问咱台湾人啊，问讲啊，迄个你台湾人吼拜鬼吼是怎么？我拜鬼叫做星期几的意思啦。诶，即个法官有去调查的时喏，但是安那判你知影无？大家注意听哈，伊讲经调查啦，经过调查还有讲哦。台语吼，迄个拜鬼吼，等于星期几没有错了。但是呢，我记得但是的对啊哈。但是呢，他讲的时间与地点不对了，啊，那个判了就对了。所以要恁哪咧讲拜鬼吼，爱讲所在，看所在，唔要随便拜鬼啊。啊，这是真正的，没讲笑话，就是这样。啊，我问到人咧讲吼，我当讲一段来听吼，即嘛讲拜鬼吼，哎，你别讲拜鬼啊吼，拜鬼你得爱乖咧拜鬼吼，讲些笑话吧，现在事实上是这样子，连家啦工作是讲拜鬼的爱得爱乖呢，啊，就空我无，所以我讲的时阵吼，迄、那个，即、這个即几个所在大拢爱知影吼，红山招待所。即卖一个地了，迄、那个所在就坐水落的啦。凤山吼、哦、招待所家，真正地嘞。公司长阿局啊，唔知甲保留未，唔知呀。即、這个新闻说拢坐水落的，迄、那个所在单位伫凤山用坐水落的。第二军法处即卖盖了喜来登大饭店呐、啊，阮底下过来当啊，就伫迄个青岛东路三号即卖，即卖盖了喜来登呐、啊。所以我来讲哦，讲有喜来登，我有去住过。其实青岛东路，迄、那个所在是啥呢？是迄个警备总部军法处，甲国防部的军法局，拢伫迄个所在叫军法处，就是青岛东路三号了。早期我就伫遐接受这个审判了，伫所在。那么以后呢，喜来内底袂使有这种军事单位，甲搬一堆呢，搬去新店吼，迄、那个。伫个安溪，唔是安溪哦，秀龙桥卡啦。伫个一大批顶啊，啥物？伫个秀龙桥卡迄带遐，建密个鬼吼，建密遐就秀龙桥。即马军老处吼，待伫啊，啊，迄个所在也是吼，我第二次个发生个代志啊。因为吼无时间，通个讲遐济吼，啊无我会讲出哪来。我第二次伫迄个所在遐吼，确定我讲哈，即马先个讲遮。情报处当本关系啊，就是西宁南路无，即马改做双子林甲万年大楼迄带啊。哦，以前啊，这个所在呢，我伫遐住要四个月啊，伫这个所在地下室，迄地下室啊，地下室下骹够地下室，就是迄个东本院士。这当本关系的时吼，伊要知影，日本要发动大东亚战争的时阵吼，日本的特务机构就设立这东本院士。而且党部关系先吼，日本战败了，中华民国引起了引起啥不安处，吼、哦、警备总部引着来占据的所在，都设置啥呢？迄个情报处，的不安处。苏安塔为陆军总部迄个马敏堂转过来，转过来这地下线。迄地下线吼，讲外恐怖就外恐怖吼、哦，来各位。现在一个听了吼，唔然暗时也困袂起哈。这所在吼，地下室也较够地下室。然后呢，伫地下室有一间房间吼，拢无人敢去住，包括因阿知影鬼甲关起来。吼、哦，伊见入去住时喏，拢有出代志。到尾啊吼，伊也知影这军人内底哦不信邪啊，很奇怪。为啥这间房间就出代志哦？我呢以前有一个女生伫内底，啊，到尾这女生该自杀是安那，是伫内底啊。所以迄间房间拢不安宁啊。因奇怪靠什么了？因规个眠床较恶起来吼，佮无啊，拢无什么，把眠床都佮空掉以后，拄啊讲眠床较有解啥呢？迄、那个女生以前咧住迄个奶罩娘娘，出来无啥话。所以建的时候都以后不敢往大就保安处啊，就这个所在了。啊，我哪出去县区啊，都会经过遐，
拢经过啊，因为你房间内底都无辛苦的所在啊。公众浴室啊，我拢面头旁啊，拢经过遐。啊，但问讲奇怪，啊，间客无人无人住，因在讲这段就对。迄个所在吼，多凄惨，你知无？有真济中国跟随政府军过来，去用检疫的时阵吼，万隆西底大家作穑。啊，那万隆西呢？伫阮以前的是私底下大部分拢是安那，拢是中国人。第一，迄种检疫，迄叫做奖金制度啦，奖金嘛。你若有检疫，一个飞碟检疫冲上来吼，伊看大小就对了，都有发奖金。所以真侪人就伫个奖金制度内底吼，被亡魂啦。私底下，咱讲啊，我咧听起来真可怜吼。第一，中国兵啊，因撤退过来，你若如果以前，你就讲哇，迄中国哦，歹生活，你先走过来啊，吼、哦，你也袂做得以前，你先走过来，迄种检举吼，后追就对啦。伊讲啥呢？讲的是呢，政府军要撤退前哦，你就接受了共匪的命令哦，先潜伏到台湾来啦。啊，你知吼、哦，后追无啊？好。即嘛，如果你随政府军过来就对了，都往过来吼，然后用检疫对了。伊这样该讲哪呢？讲你借着政府军在撤退的时候吼，你接受共匪的指派了，吼，请服在迄个政府军来的一起撤退到台湾来了，要从事颠覆的工作，安尼后做就对了。佮第三行，你若如果政府军撤退了。在中国大陆，伊阿强咧抬咧抬，伊关逃亡啦，哪用检举着吼？哎，要追啦！伊讲啥呢？你为什么没有在政府军撤退时一起过来？所以可见你哦，底老底下吼，接受共匪的训练呐，然后呢，再派遣到台湾来吼，嘿，要请吾到台湾来，要准备准备以后叛乱呢？啊，你看。以前的也有代志，做伙过来也有代志，啊，以后过来拢有代志啦。所以迄阵来时吼，迄人有够侪吼。我听老兵阿咧讲啦吼，因为迄阵阮囡仔娘娘二十几岁啊吼，囡仔娘，伊讲啥呢？伊讲你们现在好了，哦，还有什么？还要询问呐？还有什么审判呐？还要作弊了？以前没有，哦，伊讲以前无哦。哦，阮迄阵一九六二年入去啊，真早吼，一九六二入去啊。伊讲以前没有，伊讲啥呢？迄、那个用个布袋装起来吼，啊布袋装伫内底吼，布袋用起来了吼，给绑起来了吼，然后伊讲哪呢？掐死一个五块钱，伊呐掐死一个五块钱，啊那布袋拢单起去掐了吼，拢规个规车拢在淡水河一边，规个规车拢落，伊个动作阁比出来哦。你像我们啊，吼、哦，很简单啊，我们掐死一个五块钱啊，别看讲，迄阵中国过来的时候惨死的真济，迄阵咱台湾人也袂迄落滴，啊，你为什么伫个所在，因为无人知啊，从检举的时候啊，衰啊，你无人答辩啦，啊，要讲要请律师，无可能啊，所以现在偌济人就是牺牲伫从检举内底，所以我迄阵也较知讲，哎呦，迄阵足济中国人就是拢惨死伫这个所在啊。哎，掐死五块啊！为什么按布袋这个？伊按那个掐死，不要张公三人个电死，你知影无？所以用布袋啊，包括刘德一阵那个吊起来，用布袋吊个拱哦。你别人各三人讲三人个拱个啊，你唔知啊？迄、那个整理布袋内底啊，你知影吼？吊起布袋吊个啊，吊树啊顶，下下骹人个手里个木个整个，当着来时吼，你也唔知三人个整个拱个啊？你要过哪把刀？你甲村人讲哦，我用别个树头去用拱冲啥，啊，好什么人啊？不指袂出来，你知影无？所以就这种诶，所以布袋真正诶，掐死一个五块钱就弹出去啊！所以你看中国诶心咯，你因国民党诶心咯，罪恶多端呐、啊。所以伫台湾诶心咯，向来罪业造成全世界哦，全世界吼、哦，迄金属记录破金属记录诶。就是蒋家三代同堂，迄阵拢酒瓦罐，当然讲酒瓦罐对人生无公平啦吼。但事实上那时候酒瓦罐，为什么？
蒋介石去的时阵，宋美龄也伫咧。第二呢，蒋经国第二代去的时阵，因个蒋方良也伫咧。你知吼？到了第三代，第三代分作两种啦，一个就是东宫娘娘生的啦，一个西宫娘娘生的啦。吼、哦，咱东宫甲西宫恁个听有啦。吼、哦，东宫娘娘就是蒋浩文、蒋浩武、蒋浩勇，这东宫娘娘生的啦。你知吼？搁袂咧，西宫生就张孝慈甲张孝炎啦。所以你第三代哦。你要想第三代时阵吼，迄要超过五十岁哦。即、這个大太子啦，蒋浩文啦，你要想二十几岁就国政梅毒啦，然后耍来了变植物人啦，就伫面顶二十几冬啊。因个大某迄、那个许乃瑾啊，对不对？因个某也袂当出去偷食，也袂当随便啦，对不对？啊，你酒外馆弄迄落，一出门拢有侍卫啊。你要想。安尼艰苦，迄落二十几岁一直到五十岁跳的，植物人，你也拢手外干，许乃瑾，搁来哦，迄个蒋孝武啦，蒋孝武本来伫新加坡有无，迄个代表倒转来要做华数的总经理啊，迄个买身体检查，到底病啊，病的时阵，哇，一透早是十点要接病，嗯，我发现讲你四里门能顶啊。那四十几岁啊，蒋孝武列级无，就是迄个江南事件，伊也牵连有到迄蒋孝武啊，吼、哦，啊，这奇怪，搁在第三三太子啊，蒋浩勇啊，列级无，哦，蒋浩勇的时喏，这毕竟遐大遐拢开，拢做生意哦，中兴电子无，伊当署长啊，迄、那个蒋浩勇啊，包括啥呢？高雄南部高速公路有一段。因个公司可以做诶，包括啥呢？阮高雄迄个民族社区啊，伫边走路桥卡边迄个民族社区啊，迄成个贫民窟小巷啊，也是因个公司可以做诶。即卖民族社区吼，过另外呢，高速公路迄阵个反光器啊，规条路反光器啊，三百几公里个反光器啊，因个可以做。为虾米？因丈人较早做高速公路个局长啊，叫做方英旭啊。彭云淑啊，就是即摆迄个因某无，还佫滴个无，蒋方志仪有无？迄、那个啊，因老爸就是迄个高速公路局长。所以你看这，迄、那个东宫娘娘的三个拢上外挂，三个拢跳去。因有总统的医疗小组呢，你有感觉足奇怪无？总统的医疗小组为什么让四十五个、四十五、四十七？五十，这中间咧翘去，你安尼想也想无个啊？咱在座只轻轻灾难啦，超过四十几岁，又个有总统医疗小组滴个，啊，所以你看，台湾作恶多端。然后呢，个也是咧，西江个呢，西江到春节咧了不起个张孝炎啦，我张孝祖咧翘去啊。所以三代同堂，拢是外国迄阵啊，这全世界无个咧。军事独裁之下是三代案的时阵吼，你也看，有时候人家讲啊吼，不是不报了，有时候时间未到，但他们是现世报。你中国台下人过来台湾，无恶不作，我台一挂人，所以做一个后世，甲因家的人有血缘关系的人去承担迄个业障，所以你上家底下做你。我有当来讲课是无一种人讲课来吼，爱有善心，爱有善心善念啊，做善事的是安尼啦。你不要不相信这个就对啦，你要相信。唔是今仔有我偷人抢人过手，干嘛的咧？两边拢有代志。啊，你啊勤俭拍拼，会赚钱吼，好，做安尼心安理得，你拢唔惊半边人来弄门啊？你知哦？过得非常坦然呐、啊。你有一寡额外钱哦，不是分内的钱，不要去得它。安尼你就过得非常舒服。那今天我们台民政府一切要革新呐、啊，要跟外靠所谓外靠遐政团、遐政体完全无共，甲执政、甲在野拢完全无共。第二，咱以后可能无选举，你要用了支派，
然后呢，咱有刑法内底叫做我的死刑甲鞭刑，以后由那边来转刑的刑，我也能变迄、那个转迄个鞭刑，我恁看，我恁看，你也知讲，咱唔能够犯罪啊。新加坡有啥鞭刑？犯罪率真低，因为你若坐牢的时阵出来吼，拢袂记者，袂记啥物个。哦，阿哥感觉内底人穿便便、食便便、服侍便便，吼吼。那无咱个入来一抓呢？总比收容所啊，比兼训练所。台湾的是今仔治安会愈来愈差。你也无得一日入去啊，佮入去学功夫啊，迄贼来入去弄小家啊，你报唔对啦，啊，一报较好了咩个？大陆入练功夫对唔对？哎呀，学得愈济愈大尾，你变呢？没有达到尽孝的效果，无能达到治安的效果。但是唐明宗为先哦，你若贪污，犯着台南帮会三年就等死刑了，还免讲个呀？今日熬夜了听，好，我昨看了迄个新闻哦，讲一个学生要八岁尔，早因啊，去用挂号啦。你看，你啊，做一个湖北人看，一个乞乖巧的囡仔，捏捏了解的时阵哦，对不对？八岁啊，在读册啊，啊，无大学这个。无代无志，无完无事，无啥无小白来讲，只比安尼个挂号挂死安尼。伊讲要学的正邪第二啦，正邪前个证据确凿了，第二啦，为啥要枪毙？没有正效作用，社会大家慢慢淡忘啊。啊，大家学个，迄阵你个证据的真假呢？对不对？唔免一过来就枪甲拍掉的。我所谓小人知啊，记得了杀人者死嘛。要公权管，啊，死的人无权管吗？被害者无权管吗？加害者有权管？所以有些社会性哦，非常不合理、不公平的这所在。你讲的人讲爱公权管，哎呀，死的人呢，无完不可用台死下嘞，他就没有人权。所以啊、哦，他民主我讲了，你哪要公权管可以了，这判死刑哦，恁的起诉费又大，恁的迟疑了。你那公权管理的团队去支啦，老百姓不需要出钱支这种人嘛？闹人呢？政界前日的发生，甲今年竟然还搁底下法律的行来行去，结果第二个出来，一共要被学一个政界，啊，啊，那小人那些无辜的人就这样子，所以都张跨连新闻了新闻，非常感慨呢。但说的些呢？啊！你有钱判生，无钱判死，啊！无地下直直等，你等看你有摕钱来无？伊会替你解，你若有钱，伊替你解脱。法律是我的，个人是拢受法律训练出来，奇怪，伊判决的呢？啊，我判决的呢？我判决佫无共，嘿，啊，这是足奇怪呢。搞袂惯了，自由新政啊！啊，那自由新政的时候，有钱就判生啊，对不对？无钱就判生啊，来替你找理由出来。蛮久，迄个特别费心，哎，电联来特意找理由出来，把宋朝迄个宋朝迄种法律起来，即马咧用，社会袂法度呢，吼、哦、对不对？要特意变改来找呢，一找法律出来呢，什么小大水库、大水库的什么理论呢？讲的唔知什么话啊？所以台湾今仔日。社会来弄对这个法律无法当产生信任的，现在来滴啊！过去的这法官判啥呢？讲用性骚扰吼，讲无七八个干两了，讲无代志啦，笑死人！哈、啊，你敢帮？讲无超过七秒，哪里你这个法官来？你查某法官来帮？无超过七秒，佮无代志，送票回你啊！性骚扰你啊，当然是有代志啊！公没有超过七秒钟，这大家听得进吗？给台湾这个司法变干的烂，阿伟拖十外当拖到进了呢，阿就法官在迄落的，迄所有证据话的袂阿滴模糊伊啊？为什么你的证据确凿的拍掉伊嘛？阿你小的人大迄落，所以谭明柱干怎样？死刑干啥？鞭刑？你阿要犯规当的时喏，只好规个鞭刑就对了。迄变形经过因变过吼，迄呐刻骨铭心呐、啊，永生难忘呐、啊。安尼坐落边咧出来时吼，
那无咱就过一摆。啊，你咧讲几届啊？吼，你就别想。为什么呢？你咧困，就歹困，咧趴咧困啊。迄个艰苦吼，心里面受创的艰苦出来，你就别想讲去犯罪啊。你就想讲甲女人咯性骚扰、强奸去杀人啊？这可恶啊，对不对？所以吼，他民众无心呢，有，甲咪讲这个社会有足侪混乱，就司法有关系了。所以咱的心哦，这个司法的心以后起来了哦，把中华民国这个司法的心哦，怎么着冻结了，对了，法官、检察官全部都冻结了，咱家己本身的培养出来司法人员，哦，咱的你要用迄个美国这里面呢，哎，日本这以后再说了。反正中华民国这种的烂，这个烂法，迄个法吼，迄个多如牛毛，你知影无？中华民国法的是多如牛毛啦，你知啊？就无效啊。迄新加坡的新吼，你会记无？有一个一个囡仔，美国囡仔出代志吼，克林顿总统的新吼，安尼亲身拍电话吼，看会当个免公布，你看嘛？就歹势，你是总统的，你有种的向耶？也国民的纠结哦，伊在即变成公的心哦，哦啊，即结果咧，新加坡会啦，我该减公职能也会使啦，哦，阿别个免掉袂使安尼，最闲呢，所以等民众无心了、哦、以后，恁了可以收个专线来之前训练了。你讲我了开始，我想讲要想讲我要做啥物事，也来落去落之前训练，啊来报道。佮就花了一点招啦，所以啊，咱高级班了时阵哦，就讲啊，我有可能适合做公务人员的部分，有可能是我做议员，还是我做内阁。所以议员内底分中央的、州内底啊个郡，所以郡咱即个转台湾呢，迄个重新分配吼、哦，把目前的其他家个重新为50个郡，转台湾50个郡，好、哦，这以后再说了吼。哦就讲你有说话，讲啊，我要做军的议员，啊，州的议员，从啥物诶？啊，我要做内阁，内阁就讲啊，我要对啥物局诶，我要教育局诶，我要建设局、干部局啥物局，哦，内底遐人员，啊，就讲你若是讲诶，啊，我能力会较迄咯，无我呢，我做东心的，因你爱心哦，咱的老人年金，咱的其他福利也都可以。啊，你若是讲诶，我可以担任啥物职务，我可以，我讲啦。你若穿什么衫，做什么工课了？各位，既然你若来台湾民主接受这个训练吼，你就唔免惊讲啊，我也无读台，我也无读博士、硕士，免惊。中华民国的硕士、博士进的真济吼，咧扫街路的啊，找无头路的啊。你找读咧，读几百万的，了几百万，你当唔读咱即来只来上一届、两届、三届、四届、五届啦。虽然第一届咧两三日时间真少。但我讲哦，你家所读比外口咧读十档册较好落用，唔是恁咧蛮好看嘛呢？因为咱啊呢，咱论钱比人较少，咱论人啊输人，但是呢，咱的法律比人较强，这点就是咱的最大强项。所以各位来对，你唔能讲啊，我学习比人较少，但是你法律比人较捌落啊。所以为什么各位台，你上课时呢爱注意讲？在江苏讲的法律的重点在哪里？这里是我们最大强项嘛。那别人输人，但是咱法律人赢人啊。台湾的这家是国际社会来靠法律啊，不是靠啥？不是靠拳头无？不是靠人？不是靠钱啊？是靠咱的法律呢。所以讲秘书长的是真无简单，用这个法律上，咱就遵循各美国，然后把中华民国赶出离开台湾。这是咱做新的大人最大的愿望嘛？那么在这样和稀泥，得过且过，但来讲啊那倒霉就那行，我看了家己落啊！哎，大陆要想要跳了火烧楼啊！迄种的心态，造成咱大人哦，同时间做奴隶嘛，奴隶心态。所以，但咱给咱又无简单。恁家己不管是恁是网络看来，还是朋友亲戚介绍来，拢无要紧。就表示你有一点仔缘分啦，有一点福分啦。老实讲是，唔是每一个人拢会让走入这台湾民主的大门来呢？啊，遭受真侪委屈呢。
甚至你要来的时候头头皮皮要念呢。我呀，加亲戚朋友，为阿伯阿伯哈，是不是呢？阿哥加懂我笑呀，啊，他们那诈骗集团呢，对不对？啊，咱民主的问题啊，加咱有那种诈骗集团骗你哦，跟我们干人讲啊，那拍摄啊，我是无来，俺唔知啊，啊，为俺来无唔知啊，对不对？啊，为后生来无有时段知呀，通通有啊。俺老可爱，为许多人。甲迄个好先生不拢抓抓来，拢有啊，什么款拢有？看你福运在哪里？有次的时候，我暗时啊，礼拜六拢有，拢有迄个研讨会、座谈会嘛。礼拜六拢有啊，啊，今天晚上就有啊。但我今天晚上另外一个课，以前呢，我做地书的时阵，拢爱礼拜六拢有哦、啊。我讲的趣味吼，我这迄个。伊只背起来介绍，家己自我介绍啦。伊讲我的什么什么人吼，我要来的时吼，阮迄个左囝吼，吼就是反对安尼啦。讲吼，我靠，人个网络讲是诈骗集团的呢。伊安那敢左囝讲呢？讲马紧，那讲迄个诈骗集团吼，恁母啊，遐老啊啦，我人骗了不骗无啥货啦。啊，恁少年要万家去诶，我这老诶醒来干嘛呢？哦，啊那真正讲是真诈骗的，安尼把件我老的吼，恁老母无啥人哦可骗啊，恁少年莫来，吼、哦，啊那唔是我那叫恁来呢，真正心咯，后厝的心咯，遐三组囝落拢来上课啊，一听你知影，这唔是诈骗，诈骗进来遐那艰苦，啊连遮上课，啊交几千块落红，讲个讲诈骗进来，啊你免食免住免切费呢啊，是不是呢？吼、哦，比你好是读一级了，交偌济钱，迄较俗个啊，对不对吼？而且二个学问功夫也无同，所以有这种诶，老诶先来，了叫人左囝来，啊，佫有倒变诶，就是咧讲诶先咯，伊安尼，迄左囝老母讲来，妈妈你吼、哦、年纪较济，你看较袂清楚，惊容易变哩，啊，好我来，啊，我少年诶吼，伊要啊骗袂啊简单，吼、哦。意思少年先来，因左囝来读来呢，初级高级了先咯，就见老母讲管来上，后这种的啊，你要安怎讲？有倒变的，老母先来，少年来讲，我少年较袂用骗你，你老的吼、哦、较容易用骗你，什么款拢有啊？啊，佫回来啦，有跋杯来啊，有三个讲跋杯来，不约而同拢跋杯来啦，啊，我有趣味啊，伊讲哪呢？就招伊来，伊讲我唔通，迄骗人个呀，系啊，阿达要找什么人啊？阿来讲讲，迄诈骗集团，无网络你看嘛呢？迄网络吼、哦，咱当初谭明政府咱来官网哦，阿为官网哦，迄种无用，直接拍谭明政府哦，扑起来，中山洞做个啦，啊，国民党做个，佮因个集团做个，谭明政府啦，啊，官网无共啊，迄唔是咱个官网啊，阿为来拍伊，我横你看内底写迄个负面呢，结果你是拍对呀。谭明主，不是呢，咱谭明主的官网，那是咱的正确迄落啊。因为咱这个团队，外口人要敢消灭，要敢抵制，所以呢，用着谭明主还能模模糊糊，外口是安尼啊。啊，所以吼、哦，有人讲讲，嚯、哦，啊还无当问吼，无安尼问神呐，都问的主神吼、哦，三个吼无同款的，无熟悉哦，讲伊跋跋的吼，拢有杯呢。吼、哦，一个念呢，讲后尾参加迄个陶民政府个上课，吼、哦，啊，以后陶民政府会安怎无？哪一日来来应杯？吼、哦，连耍三杯吼，欢喜个，总来上课啦。啊，另外也是安尼啦。我讲你这你拢提哦你的神啊，你拢提哦你的神，家己无主张啊，没有办法。有你问到较好，伊就是讲啊，这个法律是正确个，你爱上课。你要问到迄个时喏，啊，开讲啊，迄假的创啥货？各位，真假的时阵吼，咱在座有人要无请身份证的无？台面这种身份证要无请的无？举手看卖，有几个？这两三十个，无几个哦。我讲，台面这个身份证，恁来先请，恁国州来得等于哦去请。为什么？这张是千真万确，美国准咱。准咱用的税底美国用的，
不是你在骗人的那個、那是台湾人的那個、那個、无效的。我讲在判断这个谭明正伟先啊，你起步若真呢，伊也就是真呢，这是时间的问题呀。你的起步如果是假的，你时间长短无差，那就是假的。我的判断的是，咱谭明正这张身份证，在美国发的是准单发的时阵吼，就表示这两代是真的嘛，其他那个混淆嘛。那判警给你借着一种，哦，看起来作祟啊。还存个家乐福一种迄落迄落干物，但迄个无效呀，迄300块后100块，迄是咱咧卖香菇呢呀，迄中国香菇哦大类个嘛，那个俗啊，迄个无效啊。所以各位，身份证是咱台湾人本土台湾人几百年来第一个咱的保身符啦。不行了，咱有这张美国身份证了，当有一天，我即话讲是卖卖卖富啊。不敢出兵的时阵吼，咱有这张的要求美国给咱保护啦，但嘛也无机会啊，嘛可能是爱走路啊，所以这张你来签起来，几百年来靠咱代表咱台湾身份，已经是无的啊。现在美国该讲哦，你要代表本土的，不是你要讲台湾的，讲迄个客话，讲什么？迄叫做还是原住民的话，叫台湾人呢？身份啦，在1945年。9月2号以前生的就本土的，以后呢就本土的后裔啊，所以清洗本身咪讲，黑用摩比尼西亚黑啊，都各位，摩比尼西亚黑就代表本土基本上电脑牌还无准省哈，所以当美国刚刚来签的是因为日本的护照全世界有名的，所以咱这护照要保掉嘞，唔是讲你遐讲岛内就叫岛人啊。哎，那算盘啊，也要讲台湾呢，是不是呢？所以为了证件寄出来，所以为什么美国讲你要签，就是咱这件。所以我身份证的时候，要把这团队发了300块啦，有无时间和各位来做比较？所以台这个身份证的问题，跟你讲是正确的，而且这张可以让签咱要旅游证，旅游证的代替护照。因为咱不是一个国家，所以我们不能用护照。但是呢，咱比较念，我们可以要求美国比照对起来琉球模式，我给那玩那模式，伊比较念第一，伊琉球人要出啊，要安怎样？哎，结果呢，美国该发你的旅游证件，你也让出国去。所以咱甲美国要求些呢，你是真正在占了国，不是中华民国。所以中华民国在即马你是管理当局啊，你要把这个管收到等于由咱隔离。所以以后咧，咱接政权不是咱和中华民国冲突，不是咱哦，我一定定哦，我来要接的，不是去年7月有无？迄什么迄、那个迄、那个 TGUSA 迄啊？哦，讲伊中英新村啊，入去伊也讲坐咧，讲阮接政权啊啦。哦，迄有够幼稚的啊！幼稚个圣旨唔知是干呢？恁是欲讲门开个接个，啊翕一个相公，你要阮接政管啊？笑死人哦！所以咱，哎，我到几点？12点个，哎，哇，迄个无注意看吼，迄个食饭时间到，食饭时间到，所以啊，以后有机会吼，啊，那个再来吼，多谢各位。